乔晶晶同学都这么帅，他们高中颜值是不是要逆天啊？小哥哥来娱乐圈啊，这颜值完全不带怕的，智商这么高，游戏又棒，粉丝说不定比乔晶晶还多。我不服，我不信。晶晶啊，你同学不错啊，智商颜值都有保证，对后代好啊。快谈恋爱吧，一起打打游戏，别做单身狗了。你吐槽人家老了，可你也不想想你是他同学，年纪一样啊，人家没给你怼回去，脾气挺好的啊。诸葛亮简直太帅了啊！火焰勇斗好帅啊！我不是乔晶晶的粉丝，但是我宣布我被他同学圈粉了。航天设计师又在上海，那应该是宇航研究院的吧？我有个同学就在那，我去打听一下了。想办法把这个热搜撤下来，要快！各种营销号媒体都打招呼，不要提于老师，已经提到的都删掉。我们没刷呀，这是自然上的。我知道，总之不管什么办法，快点撤掉，我不想于途被过分关注。为什么？你都拉他上台了？我不知道他还要回去搞科研，娱乐圈这么嘈杂会干扰他，而且在研究所也不能这么高调。明白了，立刻去弄。哎，于老师要回研究所，没跟你说呀？今天好欢怎么没来啊？他有时口无遮拦，我考虑了下，还是不让他知道你是谁比较好。刚才你在台上说你的职业是航天设计师，你已经考虑好了，打算回研究所了？是的。什么时候决定的？去西安的时候。好。那什么时候去上班呢？明天。这么快啊？晶晶，我可能不能送你生日礼物了。我以后没有时间再玩游戏了，所以，我大概永远不能送你5连绝世了。我在铁梅地铁站下车吧，这里回去很方便。英姐说一起吃夜宵庆祝一下。我就不去了，明天还要上班。
再见。廷琛，廷琛，别走啊！你愿不愿意和我在一起？晶晶，你属于耀眼的世界，而我属于另一个世界。王博士，我梦过星光前一宿，白色再也不会问你为什么了。抚琴手肩头，我看过流年与伤口，总会有人奔赴这天长地久。繁华路口，阑珊灯火下，蓦然回首，爱过你，望着星空安静的眼眸，也爱过你心中的宇宙。晶晶，你属于耀眼的世界，而我属于另一个世界。奔赴这天长地久，繁华路口，阑珊灯火下，蓦然回首，爱过你，望着星空安静的眼眸，也爱过你心中的宇宙。时间不停留，记着遗憾珍藏的野舟，风经过高楼，已无人等候。我也
梦的出口，会不会通向星空尽头？蓦然回首，我在那一条星河漂流，遥望着那一颗星是你的眼眸，触不可及，璀璨难似有。光阴不挽留，好像时过境迁的春秋，风轻松自由，我倾听岁月温柔。哎，你在泉水挂什么机呀？我去，不是我刚不是死了吗？然后我就切出去了，看了眼微信，于途背着咱们哥几个，悄悄干了件大事儿啊，整个大学群都炸了。呵，什么情况？他去打王者荣耀的比赛了啊，还是跟乔晶晶在一块儿啊？对吧？应该的。哥儿几个在群里说话不方便啊，我建了个小群，你们听一听那个乔晶晶的声音，耳熟不耳熟？我给于途打电话了，他一直没接，要不一会儿再打吧？别打了，明天有情况。快点，点水晶，点水晶。回来了。哎，你居然跟乔晶晶去打王者荣耀比赛去了，怎么回事？而且我听这声音越听越耳熟啊。这难道是大街上随处可见？这不是应该的吗？对吧？应该的。再讲不到了。于途，你来办离职手续啊？回来上班。真假的？你不走啊？我得告诉小胡他们，我们这顶级劳动力又回来了。于途，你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哎呀，我怎么说你也不听啊！老胡一个电话，西安去了，也肯回来了。我是你的老师，还是他是你的老师啊？跟胡总没关系。在西安，我自己想清楚了。
老胡说，你延长了假期，难道不是因为还有疑虑？不是，当时有些事情还没有处理完。坐坐坐。玉朵，上次我跟你说的话，你不要放在心上。后来呢，我仔细想过，你们面对的环境和我们那会儿不一样。我们那会儿是难，可是哪行哪业不难呀？大家都一样，反而心里没有落差了。现在不一样了，年轻人生活成本高了，行业之间的差距大了，这心里怎么能不变呢？我那天对你说的话有点脱离实际，在这点上呢，我今天要向你道歉。老师，但是啊，如果人回来了，这心里还有怀疑和犹豫，反而什么都做不好。我再问你一句，你真的想清楚了？我会全力以赴。好，那就好啊。我们航天队伍啊，越来越年轻了。哦，前几年啊，北京那边还有一个35岁就当上了总师的。我真的很希望你能够朝着这个方向努力。哦，关在怎么突然病了？不要紧吧？他说没什么事儿，叮嘱我让同事们别去看他。这个人呢，就是这个脾气。不过他的工作，你们要多担着点儿。好，你去忙吧。哦，对了，那天那个女孩子，我听我太太说是个明星。这姑娘不错呀。讲话呢还有点道理。你的终身大事也该考虑一下了。我看她不错，你应该积极一点。老师，我凭什么呀？凭你的本事啊！哎，我真是看不懂了，你一个堂堂的未来总师，名校毕业，怎么就配不上一个女明星啊？就是因为钱？这样说吧，就算你年薪100万千万，恐怕你也没有人家挣得多。我们航天是最浪漫的职业，这个你还不明白吗？怎么会有你这么个东西呀？去吧去吧，看见你我就来气。回来，我真给你气糊涂了。巡视器的改进工作已经完成，我正好有事儿要去总装，顺道呢，和你们一块儿过去看看。张院士，张院士，你走。出发吧。李总，你真的不走吗？真的。
张卫士，您怎么亲自来了？有点别的事情。另外，这次巡视器的状态确认工作，他们总体的主任设计师在其他的型号上有任务，关在又忽然病了，我们安排由于途牵头来完成。卢工，有些日子没见了，于工，给他放了个假，现在得抓紧干活了啊！那我们开始吧。好。之前你们测试的文件和数据都准备好了吧？都准备好了，我给大家发一下。你看，就是这个点。没有问题。来，先看一下这个巡视器。今天啊，咱们效率还挺高的，1天就确认完了。哎呀，辛苦你们了，陪我们加班到现在。嗨，这都是家常便饭。明天10点前可以送到星表模拟实验室吧？明天可以。来，麻烦你们了。哎，慢走，慢点。不知不觉又11点了，这明天又是一天体力活。全当减肥吧你。于途，你还不走啊？啊，你们先走吧，我收拾点东西。早点休息啊。走。来，我们开个简短的班前会。今天的实验项目主要是做速度能力、转弯能力的实验，还有极限移动能力的实验。把这些事儿商量一下。模拟土壤状态正常，符合实验条件。开始做直线移动实验。平地运行功炮仪第1次正常完成。平地运行功炮仪第2次正常完成。
说起来做实验也是枯燥啊。我宁可枯燥，可别给我什么刺激了，我可不想归零。平地运行工况3第5次，正常完成。下面准备卡布测试。爬坡实验条件已具备，实验开始。停！怎么卡顿了？我这边遥测也显示异常。遥测数据怎么这么乱？我们复现一次，把上一个工况再做一遍。停！各位，我看了一下验收时爬坡的测试数据，当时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每个人呢，对自己的单机状态进行确认。通信系统确认没有问题，通过遥测发现上行指令皆已收到。综合电子也确认没有问题，已经正确的把指令发送给了移动装置。移动这边也应该没有问题，平地直线和转弯的实验都做了一整天了，也没有出现卡顿的问题啊。把你们今天的测试结果报告和图纸拿来看看。大家再努力一下，仔细的核查一遍。大家今天先休息。明天清醒一点，我们再讨论。希望明天把问题都找出来了，要不然我女朋友生日就好看了。哎，宇博，你不走啊？我家离得近，晚点再走。行吧，注意身体啊。